爸跟你商量事儿呗，咱是出来了，咱就变兄弟。哦，我们都把你叫红哥，好不好？有句古话说得好，什么国内叫父母，出国叫兄弟。有这句古话吗？但我真的怀疑我们的飞机是不是在这儿等。我估计这些人可能都是去莫斯科了，现在才10点19。在我们到的那个航站楼等了一阵儿，然后发现没有什么动静，于是我们就跑到询问处问了一个长得很像中国人的大姐，但她并不会说中文。她告诉我们，其实并不是在那个航站楼，那个航站楼非常的小，非常的破，而是在这个航站楼。这里边有张虎皮，吓我一跳。拉达吧，还挺屌，再加上它这铁丝网，这块这气氛绝了。这太奇怪了，这。这个还挺有那个不一样的感觉的哈。大饼卷肉 ，beef or chicken meat beak beak 730，也就是70块钱，还行。刚才这顿购买饭真是费劲，他们这儿的同志就完全听不懂英语，我们也完全不懂俄语，所以说在这个餐厅里面，我们基本上是用肢体来交流，但是大家又比较害羞，肢体又展现不到位，没有办法完成这次点餐。然后我就拿出手机，用我平常用的一个翻译软件来给他翻译，啊，终于达成了这次买卖。就他们这饭店这些配色都特别好啊，到处都有美食。我们到时候就去看他提上，是看小伙表现怎么样。啥呀？我感觉这个像鹿肉，真的。这是那种绞过的肉，这像羊肉，咬不动我的手吧？怕你吃块饼呢。这是洋葱吗？那个？哦，你再添加啊。看不懂。我们在俄罗斯突出一个迷茫，太迷茫，比在任何地方都迷茫。怎么办？怎么都这么连门都没开过，这是什么机场？完全没有信息，没有工作人员。我刚才在机场的那个显示屏上看，说现在已 check in now。对，但是所有的俄罗斯人都在这儿悠闲的待着聊天，也不着急，就我们俩在这等了，一直在这。关键不知道哪个口。对，这帮人怎么杀那个没了？啊？他们去哪了？是的，这其实真不像个机场，它像个什么东西？商场那种美食广场，不知道多厉害。有点上档次。要不？哦，这个泡沫健康。这人怎么看那么眼熟呀？是谁呀？斯大林。这是谁？这是曼彻斯特。经济水平怎么样？我感觉一般。可能经济水平一般，但这个文化沉淀还是长，看起来没那么糟。我好困。对。那因为我们那个晚点了很久嘛，那航班，
我们一直在这边等着那个航班那个检票，然后航班的工作人员呢就拿了很多矿泉水给我们发俄罗斯的气泡水。Steel packed tight in microchip from the horror a sign of all. 这不是国际超模的马子脸，时尚大餐。Wonder why low wolf go wrong with the clan. Only trust instincts and be one with the plan. Some days, some nights, some live, some die in the way of the samurai. Some fight, some bleed, sun up, the sun down. The sun 怎么我们飞了这么长时间还是2点？ some days, some nights, some live, some die. 经过了我们长达将近6个小时的飞行之后，我们终于从俄罗斯的西边到了俄罗斯的东边，也就是说我们现在应该是在欧洲这个区域。这边跟国内的时差大概是5个小时。最有意思的是，因为飞过来的时候手机会自动跳转时间嘛，所以说其实我们纯看时间的话是1点55起飞的，2点14分到的。这样其实我们在绝对意义上的时间里，我们只过了1个小时。但是我们年轻了5个小时。红哥，不知道呀，红哥一直处于在失控的状态。哎，那不红哥吗？ Samurai, some fight, some bleed, sun up, the sun down, the son of a battle cry. 你得办一张卡才，这样咱仨就都可以联系上。 This is number phone, 1 month. OK， No problem, all Russian. Look just there around the menorah surrounding the heir apparent. He might be a peasant, but shine like a red royalty. He to the people and land loyalty. We witness him abroad to hear this. See sickness in the ocean of wickedness. Set sail to the sunset, no second guessing for each now. 我们已经从这个多莫杰多沃机场出发了。我们这次为什么不自己开车？原因就是因为幅员过于辽阔。我们从莫斯科到圣彼得堡，这是可能离莫斯科最近的一个大的城市，就要8个小时，要700多公里，而且它的路况据说不好，非常像那个我国的这个国道。而且我们也想乘坐更多的交通工具。Wild West, the cold and cold stand the 这东西他在导播玻璃都干烂了，可想而知他们平时开车是个什么状态。我反正觉得这儿跟中国其实还挺像的，它气势上或者说但没有中国那么乱。其实它里面这些环境建筑也好，它有统一性在里面。像中国就弄得乱七八糟。哎，你说他们走应急车道会不会被警察拦下来？咱一直在走应急车道，玻璃可能让警察砸。 time for the chosen ones to find the best. No 你有没有感觉到脚上什么不舒服？啊？脚上没事儿。 and born each word and became a man and served the word to save the day, the night, and the girl too. 他们这边司机开始都好猛，非常的猛 ，very very 猛。我们现在到了那个 Airbnb host 定位的位置，但是并没有找到门，我们去走走看。他说他在大厅里等我们，但是我们并没找到大厅。走吧。 A battle cry. 这个是房东吗 ？Hello, I got the right place. 房东大人，哇，我即将进入一个前苏联的小区，这种感觉非常妙。我们的俄罗斯房东应该是会说英语的，对吧？哇哦，行李放在这儿吧。OK， 他只能拿这个笑容来微笑。微笑。 Very nice。这太牛逼！太厉害了，这屋啊！这屋才200块钱。我们从机场经过一个多小时的路程，然后来到了这个莫斯科北边的一个郊区，找到了我们要在莫斯科里住的这个房子。感觉有点偏，有点像北京那个，应该是几环往外的那种情况。总的来说还行，人挺热情。Have a good time. Have a good time. Thank you very much. 牛逼！看它这个透明的马桶圈，非常非常综艺，这些玩意儿。
这就是这些苏联人家里的这些东西，这些东西就看起来好像都挺精致。这是110什么暗号的？看他们这地方，其实就是给你感觉是原来是那种有点贵族气质，但是没落了。那衣服啥队？俄罗斯队。他这他妈是看不懂俄罗斯人吃这是什么玩意儿。这是鱼肉、红菜和土豆。早上感觉 fish 不过好吃吧，起码先不难吃。鸡和鱼那是鱼，这个是鱼，真的加拿大好吃，有点好吃，有点好吃，爸尝一口那个。它是鱼为什么这么腥呀？你跟红哥都是海边来的人，像是鱼汤是你点的，你得哭着也得把它喝完。别，这啥？哎，这烤鸡看着比较正常。What's this？ 问跟没问一样。哇，这看着可以。Sausage， 这就是俄罗斯著名的红菜汤，就是这个菜做的汤。这个菜做的汤，这个菜做的汤。这是谁点的生肠？这个，那咱们就别以后就不能点这种花上来就点这硬菜就对了。弄这些破玩意儿。别说这咱做还是别逞强。太刺激了！不要带这个，我这表情像个墙上。住的这个房子楼下发现了一家好像还蛮不错的墨西哥餐厅，很多当地人好像都坐车过来吃，就很有名。然后我们点了很多稀奇古怪的东西，我们也不知道自己点了什么。首先第一道给我们上来的是。现在这边气温已经开始下降了，天上在下着毛毛雨。虽然现在当地时间是7点多，但实际上加5个小时也已经凌晨了啊，所以好困啊，真的是非常难过。而且今天很累，所以我们采购了一番，决定回去在露台上吃喝喝，然后就睡觉了。一个俄罗斯的黑猫骑士，黑猫的这个菜和跟所有的。它这味儿很浓啊。I will be far from this place.